爸是厂长，我爸是局长，你爸是什么长？我爸茁壮成长。我养狗是我的事情，跟你有啥关系呢？我乐意让它花我的钱，我乐意让它睡我的床，我乐意遛它，让它浪费我的时间，我乐意。连宠物的生活你都羡慕嫉妒酸，你说你得过得多么的不如意。我和爸爸吵架，你帮谁？我帮爸爸。咋不帮我呢？你也不用帮呀，我和爸爸加起来也不是你的对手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想当网红，会被人喜欢我，我很乖，不咬人。路过的朋友，你会喜欢我吗？姑娘今天考试了，得多少分啊？100分呗。这么厉害？哪科得100呀？数学和语文。2科100呀？你是不是欠揍？我刚刚被调戏了，这个真天气。妈妈，又来快递啦，是不是你又给我买好吃的啦？今天豆宝大丰收了，妈妈在豆柴给你买了好多的零食，你高不高兴呀？好棒呀，我又有零食吃了。我给豆宝买的奶酪干，豆宝特别喜欢吃。这个奶酪干呢，里面是独立包装的，特别方便。还有这个冻干三文鱼，冻干三文鱼是每毛两毛的，宝宝们吃了以后对毛色非常好。还有这个鸡小胸，特别松软，豆宝非常喜欢吃。如果有需要的宝宝们，你们也可以来豆柴购买哦。豆柴的产品买着放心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，对宝宝们的身体健康是非常有好处的。刚才下楼和妈妈玩，不小心把自己走丢了，我现在好想回家找妈妈，我现在只能坐在原地不动，这样妈妈也能找到我。一天到晚就只知道看电视，这么不乖，小心我把你扔了再捡一个。你再捡一个也是不乖的，那是人家爸爸扔的。你听我跟你说啊，网上有那个你坐我脚，然后我给你脚蹬出去，完了就能火，你知道吧？完了我给你吃一个，一会儿你坐一下我脚啊，一会儿说好了，一会儿坐我脚，不准吃手，一会儿坐我脚啊。啊呜，我是天狗。快拿月亮给我吃。宝宝你冷了是不是？你看宝宝冷。我们走了。你去不去啊？不去啊。那你躺着吧，我们走了。你自己在躺，我领二驴子憨豆我们都走了。哎呀那你躺着吧，这太懒了你这一天啊。我们走了。你去不去啊？不去啊？那你躺着吧，我们走了。你自己在躺，我领二驴子憨豆我们都走了。哎呀那你躺着吧，这太懒了你这一天啊。
我睡不着，胸更闷，我脑壳有点昏。这条狗真的是太 beautiful 了，朋友们，我替你们盘它，盘它就完事儿了。小胖子，今天评论区好多人说你长得特别的好看，知道吗？但是我感觉你没有我好看，你因为你比我好看的多得多了，知道吗？但是有人说你没有你弟弟。有饿死吧，我神经没有儿子了，没有儿子怎么办？赶紧给我点外卖。你又要考试了，能不能考好？能。你走能能的，你发誓。要是我再考不好了，我就变成虎。闭嘴。啊！爸爸明天要出差了。出差得几天回来呀、啊？起码得三天。那你咋不骑摩托车回来呢？而且还快。叔叔阿姨好，我爱你们哟。我帅。我帅不帅？帅呀，就给我点个赞。我睡不着，胸更闷，我脑壳有点昏。不用歪脑袋跟我卖萌，我告诉你，你就今天就肯定揍你，知道不？谁都拦不住，何况现在没有人在家，就俺俩，你就自己合计。虽然你很不想承认，但你必须知道的是，如果每次家里门铃一响，狗狗总是第一个冲上去吠叫，狗狗的这种表现其实是从内心里认为主人很弱小，这个家需要它来保护。一天整那孤单的背影给谁看呢？啊？谁还不是单身了啊？成天在那块整那个背影，特别寂寞的背影啊，就跟我甩脸子，一天天的，我不也单身，我不也搁这挺着呢吗？还不愿意了？爸爸的，我爱你。你爱谁？我爱你。我是谁？爱妈妈。爱妈妈还是爱棒棒糖？爱棒棒糖。你是在拍我吗？对呀，怎么了？那你要记得帮我加美颜。我要是不给你加呢？那我就生气。那你生气吧。妈妈，请你抱一下我好不好？我要是不抱呢？妈妈真的不抱我吗？好，妈妈抱抱抱。警报警报，前方有小怪兽，目测怪兽腿太短，体重超标，跑不快，请马上撤离现场或丢出十斤小鱼干。为什么迟到？睡过了。怎么会睡过呢？做梦梦见老师在讲课，就想多听一会儿。上学你连书包都不带，你带什么来了？一颗随时准备放学的心。不好看就别看，我吃你家大米啦。是，你没吃我家大米，那你吃我家狗粮了呀。我又不爱吃，还不是你天天逼着我吃。哼哼哼，好像还挺有道理哈。哎呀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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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挺别致啊！是不是所有的妈妈都像我一样自恋，觉得自己的宝宝哪哪都好看？你看这眉毛像画的一样，这睫毛这么长，呦呦呦，这小鼻子也好看。你爱不爱我？我当然爱你啦。
那你为什么不给我吃2022？为什么不给我吃棒棒糖？为什么不给我吃冰淇淋？为什么不给我吃薯片？你肯定是不爱我。你看人家别的小动物拍个视频都好几万的赞，怎么你没有赞呢？是不是因为你长得不可爱？是不是不可爱？你反思一下。你扒着的不？是不是你扒的？啊，对呀、啊，是啊，我整的，咋的不？哎，你还有理了是不？来，你瞅我。我就不瞅你咋的？我让你瞅我。哎呀，你别瞅我！我整不整你咋的？我是你就没有儿子了，没有儿子怎么办？赶紧给我点外卖。你听我跟你说啊，网上有那个你坐我脚，然后我给你一脚蹬出去，完了就能火，你知道吧？完了我给你吃一个，一会儿你坐一下我脚啊，一会儿说好了，一会儿坐我脚，不准吃手，一会儿坐我脚啊。